刚聊完基隆，来看一下隔壁的新北啦。好，先让嘉凯喘口气休息一下，因为刚才就在广告的时候，我们收到了一个最新的讯息，赶快来请教玉慧姐啦。田爱公民众党的不分区立委2年条款生变哦，这是什么款的经验？之前不是说做完2年，等爱往后一推啊嘛？现在是怎么样呢？玉慧姐，这个是周瑜修，也就是民众党的秘书长，他今天上黄伟汉他的节目的时候，他早上接受访问的时候，他最后一段的时候，他写到柯文哲说，2026民众党的8席立委全换，周瑜修证实党内确实有不同声音。然后第一个不是全部立委都要改选县市长。第二个是8席全换，民众党将全部换上对立院不熟的新人，一共秘书长讲的，秘书长或许人家说，哎呀，秘书长讲的难道可信吗？可是这是秘书长今天讲的哦。秘书长讲的是什么？就是说有8席做2年，然后再换另外8席，后面的排第9到16名的。现在看起来你们 GG 咯你们不会有机会做立委咯，所以前面这8席，也就是现在我们常常称呼他们为没出席的8席，没出席的 C8呢，他们可能会继续的来做后面2年，也就会继续的不投票，继续的没出席。好，但是他以前的时候是怎么讲的我给各位看，这是黄国昌。是，我还特别把它反白黄国昌当时怎么说的？针对民众党不分区立委2年任期条款，黄国昌表示自己已经签署了，2年一到，他会遵守诺言离开立法院。好那我们到时候就看看黄国昌你会不会离开立法院，因为现在有2种说法了，对不对？因为第一个说法是周瑜修说的，周瑜修说，可能不是每个人都要选县市长嘛？对。然后呢，如果都换上8个，万一都是新人怎么办？那这样子不好。那民众党有在关心的吗？如果民众党有在关心的话，这次会是这个8席每一次都不出席吗？所以黄国昌说他要来这个已经签署了。他2年之后他就要去选了，那这是黄国昌的说法，我们大家就拭目以待。好，来看看另外一位，也就是周瑜修的前任他的 X 不是可以这样讲吗？他的前一任的秘书长叫谢立功谢立功当时怎么说的？给各位看看，这是2024年的1月16号，他当时说谢立功报不分区2年条款仅1人签，民众党当时的宝宝还出来说这是不实指控啦。现在看起来，好像是真的耶。现在说什么党内有杂音，对啊，现在看起来好像就只有黄国昌说他签了嘛，那我就姑且相信黄国昌真的是签了。另外7枚大概是完全不签，完全合乎民众党的套路。他们所有的会议，就你们立法院的会议不出席。不表态，没有意见，所以现在连他们2年，他们立委是不是做2年就要再换下一批的？不出席，不表态，没有意见，所有东西我都没有看法，所有东西我都没有意见，这个就是民众党。我接下来就要问，那300多万投给民众党的前小草，现在我不晓得还可以称你们为小草吗？或者是这个现在叫做回头草们，葱粉啦，也有回头草的成分你们看到民众党这样的一个情形，你们的心情是如何？在立法院里面没有办法代表你们发出任何的声音，甚至于跟着国民党跑，那甚至于呢，干脆自己自我阉割，完全不表态，然后让国民党的这个国会扩权继续的横冲直撞，开坦克一路绿灯向前行。这个是你们当时投票民众党吗？再给各位看看，这个是林传媒林传媒他最新做出来的民调是林传媒的民调，民进党现在的支持度是39.16%，比选前多吧？比选前那个时候大概接近3成，现在已经多了将近至少我不敢讲1成，但是接近1成。可是民众党呢？只剩11%他跟国民党加起来还不及民进党，这个已经不是只有这份民调呈现这样子的结果，就是国众2党加起来这个跟比不到民进党，这是已经好几份的民调都呈现这样的一个状态，所以你现在还支持民众党柯文哲，你还支持黄国昌的朋友们，醒醒吧！民众党这不分区2年条款生变等一下佩义我们也一起来补充一下，因为佩芬姐当尊
黄国昌讲的多信誓旦旦，2年之后哦，柯连就是他说有签署嘛，2年之后就离开立法院啦，而且之前呢要推国会扩权等等的，我印象中啦也有人去采访他，他说因为一就赶紧就丢给了，一干能捏吸干嘛，那现在是怎么样？民众党这部分区2年条款如果生变的话，有办法跟所有的选民交代吗？黑党成三 G 干是安内讲来请教佩芬姐。我觉得大家实在是有点那个担忧过头，那就一人政党嘛，那个政党一人政党一人说了算，所以根本不用担心。我比较觉得，佩芬姐现在一人政党到底是黄国昌说了算，还是柯文哲呢？当然是柯文哲，所以那个秘书长才会出来说。我坦白说了，你说那个这8席是不是都很能干？未必，但是有几个确实是强项。比如说黄国昌的战斗力，大家不能否认，讨厌归讨厌。张启凯资深的媒体人，他很多东西讲的真的还不错啊。所以换句话说，下面接上来的8个是个什么样的料？不知道，所以未必对大家根本不认得。就算这一次也有很多人也不认得，但是这一次确实有像林国成啊，像吴春成，是不是？我觉得都还不错啦。坦白说，虽然你说他有时候可是佩芬姐，黑当尊跟选民承诺的是这能力啊，可以这样轻轻菜菜的反悔。跟选民承诺的也要看选民下次还认不认同他。跟选民承诺很多事情都说了不算呐。所以我觉得那个倒不要去弃挑。我们真的要挑的话，还是有很多东西可以挑。但是我比较担心的是，刚刚讲的是谢国良的罢免。谢国良是吧？对，谢国良的罢免案，你知道不是徐巧芯说要正面迎战，然后什么，请国民党不要当笑话看。你这件事情是非常严重的后果。谢国良，你知道今天会整个民进党去支持，绝对有原因的。你知道那个时候柯文哲不是这个挑战柯建铭说，这些立法院这样搞是你自己决定还是总统的决定？我真的打电话去问了那个总召，总召说他们每个礼拜府院党高层会固定开会，决定要怎么做。换句话说，今天民进党所有的战斗的方式是一条边的，从总统开始。所以你看他视线是总统、监察院、行政院这个一路还有党团，所以他的做法一样。那谢国良这件事情，如果谢国良被罢免过了的话，不是下一个是高虹安，高虹安关国民党屁事，对不对？但是一个问题就是，如果谢国良过的话，会有骨牌效应，那个连锁效应是非常严重。你知道那个赖总统，他真的不爽的就是立法院你这个蓝白加起来，他所有案子都过不了关。如果今天我罢免几席倒过来的话，第一个我案子可以过关。韩国瑜的立法院长的位置，行动其实还是公民团体的力量居多啦。还不止那个人，韩国瑜的位置都有问题。因为你倒过来的话，韩国瑜这次并没有超过半数啊。因为民众党没有投票。如果今天民进党如果票数超过国民党的话，立法院长就换人啊，什么民主基金会什么都是多余的。所以这件问题是很严重的问题。现在不要去讲别的了，就说如果说谢国良这件事，国民党今天我就听一个名嘴在他的广播节目说，这没出息的国民党，软趴趴只会吹大牛，只会讲大话，因为你今天这件事情不是徐巧芯的这个他的担忧的问题，你整个党的真的整个问题一连串通通没有了，韩国什么国民什么立法院长什么东西通通换人，你今天国民党只是比较多2席嘛，加上那2席。如果今天民进党真的翻过来的话，那院长当然就换人啦，不是其他的问题嘛。你说罢掉1-2个，那个国会的席次，对，那整个结构就翻过来了。所以立法院长就换人了嘛。然后民进党又常常不投票，那你不投票你就在旁边看，所以就变成回到当年民进党可以这个。通过的法案就很顺利啊。讲到这个立法院的事情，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哦。等一下回来，真的要好好来请教一下佩义哦。现在民众党由秘书长丢出了这一招，好说什么2年不分区的条款有可能会生变，到底他们葫芦里在卖什么药？等一下回来一起来看。